如厕可以除了排走身体里不必要的废物外，还可以享有自己的私人时间。现在很多人都会带助手机陪同如厕，在私人时间里使用电话聊天、看剧、打游戏等等，甚至有些人一旦忘拿手机上厕所，就浑身不自在。但是当你在如厕时间玩手机，是会无限地延长的如厕时间，更会给身体带来2大风险。作为关注大家身体健康的指南妹顾之然要关心各位，在影片开始之前，麻烦大家先按个喜欢，然后订阅及开启小铃铛，愿支持我的人心想事成。过久如厕会带来2大风险。1、增加猝死风险。厕所是猝死率极高的危险地点之一，如厕时间过久会让风险骤增。排便时，脑动脉压力可增加20毫米汞柱以上。对原本就有心脑血管疾病的人群来说，心肌耗氧量的增加可诱发心绞痛、心肌梗死及严重的心律失常，血压骤升可导致脑血管破裂出血，两者都可能造成猝死。2、诱发肛肠疾病。蹲厕时因为玩手机、看报纸导致时间过久的不良排便习惯，同样可以诱发痔疮发生。原因主要有2种。1、肛垫下移。人体肛管的黏膜下有一层环状的静脉、平滑肌、弹性组织和结缔组织组成的肛垫。肛垫本身有弹性收缩的作用，可以开闭肛管，控制排便。但较长时间的负压升高，会导致肛垫弹性回缩作用减弱，失去原本的支撑，下移形成痔疮。2、静脉曲张。直肠肛管的位置在人体腹腔的最下部，蹲厕过久，在重力和腹腔脏器作用的双重压迫下，直肠静脉回流受阻，末端血液回流障碍，可以导致静脉血管淤血扩张，形成痔疮。健康如厕一定要遵从这5个原则。1、掌握时间。早上最容易出现结肠运动，起床后就上厕所，或者早餐后20分钟排便是最佳时间。无论蹲厕、坐便，如厕时间不宜超过5分钟，有便秘的人不宜超过10分钟，已经有痔疮的病人建议不超过3分钟。2、切勿憋便。现代生活节奏快，很多人有来不及上厕所便憋住，这是非常不好的习惯。一定要尽量减少刻意抑制便意的行为，避免条件反射消失带来的便秘。3、好姿势助排便。一般来说，蹲便时，肛门周围肌肉放松，负压增大，有助于顺畅排便。坐便时，马桶高度要以大腿保持半屈状态位移，如身高不够，可在脚下垫个矮凳。4、合理搭配膳食。适当多吃粗粮、果蔬、韭菜、芹菜、白菜、胡萝卜、木耳等富含膳食纤维，能促进肠道蠕动。还可适当喝点酸奶。5、每天喝水的量。一瓶矿泉水约为500毫升，便秘的人每天要喝3至4瓶，一次喝半瓶，但心脏不好者喝水不宜太冷、太猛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里说的是喝水，不能用咖啡、浓茶和含糖量过高的饮料代替。现在才知道原来如厕也有很多事情需要注意的呀，现在你们都了解吗？要好好注意呀。那影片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